行，沿路行，行，慢慢行。经过少年的囡仔伴，嘛经过失恋的阵仔脚，搁行。 继续行，行，沿路行，行，若试断，听见阮囝在叫阿爸，嘛听见几路声再会啦。 来行，心爱的斗阵行，直直的弯桥的，看无我的人生，到这个寂寞的，无影赶路的面，时间。 小乱一粒脚，有双济路，生命好定。当愿世间拢嘛家己扛家己需要，放一大片，拖着半路阮长长的影。 车，好命也歹命，路也真远，阮戆戆啊行，行，沿路行，行。 继续行。谢谢老师，谢谢平燕。平燕呢，你整首歌呢，我敢若写一字水，足水的声，吼、你规首歌都是迄种行的感觉，我觉得那个技巧也好。 那个态度也好，都非常的明确，所以两个人我真的觉得非常非常的棒。我希望你未来的歌单能为的歌单，都会当拼出家己的一片天。好，加油！哇，真的是语重心长哦，谆谆教诲。好，我们请阿德老师为我们做讲评。好，尚姐跟平燕，你们今天呢，就是同行者。 什么叫同行者？就是一起同行，在这个比赛里面。然后，如果你们这个阶段呢，其实如果你们最重要是学生哦，这个身份哦，你要记得，你跟别人最不一样，就是你们有一个不一样的一个教室，就是在这个舞台然后这是很多人在摸索，就是说从一个现实的学校，要进入到一个新进的。 心灵的属于自己的一个进阶的一个学校，就是你们现在站的这个舞台，就每唱一首歌，就在为你们这个成长留下一个记忆，这个很特别。平燕呢，我觉得你已经超越了很多专业的歌手，很多专业歌手是没有办法说故事，在歌里面说故事的，你可以，这是很厉害的。